4D。好，接下来看它这个染色速度是非常快的啊，可能还是阳的，我现在可能还是阳的，2条刚刚还没转阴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好 A， 欢迎大家来到好 A 的频道。录制这条视频的时候是在2022年的12月16号星期五，也是好 A 在北京市房山区瑞雪春堂往南一点的这个村子里面的确诊的第6天，发病的第8天。目前我的感受的话，一天比一天好啦。昨天主要就剩下鼻子流鼻水跟喉咙咳嗽，对吧？那今天的这个流鼻水跟喉咙咳嗽的这个症状呢，又下降，又降低了不少。我感觉跟一开始那种就是非常严重的状态相比呢，大概只剩下20%、30%左右了啊。现在的话，还是有一点轻微的这个流鼻水以及咳嗽的症状。那当然啦，用力咳还是能咳出一点东西的嘛。现在此时此刻眼窝子已经不痛了。食欲跟味蕾上面的话，在昨天前天的时候呢，也几乎已经恢复正常了。到现在的话呢，腰也已经不酸了，身体也不发热了，整体的精神面貌看起来的话是比较还 OK 的啊，也比较不会觉得有那种疲劳想要睡觉的感觉，就已经慢慢的恢复正常了。所以今天我等一下吃完午饭之后呢，我会就是再做一下那个核酸试剂盒，看一下我现在到底是阴还是阳。录制这条视频的时候是在下午的接近3点钟左右啦，所以呢，现在来说吃我今天的第一餐是相对来说比较晚一点，我现在也非常饿了哦。那废话不多说，给大家看一下我今天吃什么。这是刀削面家的辣味肉丝盖浇饭，广西的沃柑哦，7块钱1斤的，吃一个。然后旁边这个是牛奶，给大家稍微看一下细节啊。辣味肉丝盖浇饭看起来跟我想象中的不太一样啊，因为它放了好多葱啊，对吧？又剥了一颗蒜啊，在这边。等一下就吃了这一颗，来尝尝看吧，看它是不是够不够辣。偏咸一点，不辣，一点都不辣。主要是我想吃一点辣嘛，他们的辣的味道主要来自于这个干辣椒，因它的配菜跟尖椒肉丝差不多，尖椒肉丝是尖椒嘛，这个是葱白，以及呢香菜，还有肉丝，就是这样子而已，一般般，不是特别好吃。但我现在非常饿，蒜头，好味就是碳水干饭人啊，哦，可能北方不怎么吃辣吧，最近吃的这些辣味都是干辣椒的辣，但是其实说实在的也不怎么辣。昨天吃的炒面会比较辣一点啊，但像是今天的这个叫做辣味肉丝盖浇饭的话就不辣。超满足。这道菜啊，跟之前在刀削面他们吃的相比呢，它只有咸味、酱味、油味，不带甜的啊。辣的话一点点嘛，不怎么感觉出来。就是我有时候吃饭的话不太喜欢吃甜的，夏天的话可以接受吃一点的，但冬天的话我就想吃咸的这样啊。蒜头啊，这蒜头啊，有味道了，哇！超爽！这道菜啊，等于是把葱白变成蔬菜了。刚一下吃一下那个蒜头，现在胃有点怪怪的。吃菜跟肉配饭，吃东西啊，像是这种吃播的这种形式呢，我会比较喜欢用那种透明的盒子。这样大家可以看得到我吃多少，还剩多少，对不对？哇，胃有点烧，哇，刚刚那个蒜头有点辣，好舒服，好饿。香菜，
蒜头要小一点。赶紧配饭，要不然会胃痛啊！好辣，好辣，好辣！哇，燃烧的蒜头，太舒服了。我刻意利用吃饭之后再做那个核酸，因为这样子鼻子那个鼻水比较好弄。饭底下就是比较多油了，哇，好大肉丝！快吃完了啊，大概剩1/6了啊，肉，最后一口，吃完了，底下剩的就是油。现在呢，还有一个沃柑跟牛奶要喝啊。在吃这2个之前呢，我先来做一下这个核酸啊。我在12月9号的时候检测，过了6天，新的啊，再来测试一下啊。好，等一下的画面会比较恶心啊，大家担待一下啦啊。好痒啊！人家说2边都要捅，然后我就捅一下好了。哦，应该是够了，够了。把这个撕开啊！听说这个棉签头可以让它就是弄断在里面的啊，把它拌一下啊，拌个2、3分钟，弄不断啊。再搞1分钟啊，50秒、40秒、30秒、20秒、10秒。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可以了啊，让它起来了啊。先抽一张卫生纸，好，挤进去里面。哎呀，好，把它盖起来啊，在里面滴4滴啊，1滴、2滴、3滴、4滴，好。滴了4滴进去里面了啊，接下来看它这个染色速度是非常快的啊，那个水分一直往上面跑，因为它需要等待一小段时间啊，那我就也不要浪费时间了，接着把这2个给吃了。我现在可能还是痒的。牛奶喝完了，吃这个沃柑。沃柑的皮哦比较厚一点，但是其实你把它扒开之后，里面的这个水分是非常多的啊。沃柑的话是花了7块钱人民币买的啊，价格还算还行吧。现在这个价格的话，跟砂糖橘的价格差不多。然后甜味的话，应该也是差不太多。我感觉沃柑哦是广西这边属于一种比较甜一点的这种柑橘类的水果，但它这个外面看起来好像很多丝哦，对不对？其实它这些丝的话，没什么口感。就不会有那种卡牙缝的那种感觉。吃这个的话，很多人都说这有很多维他命啊，那么就少摘一点啊，吃吃看。还是很甜的啊。与此同时，这个结果差不多出来了，猜猜看。傻眼，报复性的啊，把沃柑这一半一口塞，看看我的大嘴。再给大家看一下我的结果，2条刚刚还没转阴呢。左手边这个是2022年12月16号下午的3点16分的啊，阳性。这是右边的这个是2022年的12月11号，也是阳性的啊。就是从11号到16号，那原本我想说今天有机会转阴啊，今天还是阳的。大家看一下啊。确诊的第6天，发病的第8天，我觉得我应该是差不多了。但是呢，刚刚吃饭之余检测一下，我现在还是阳性的哦，还没转阴呢。
那意思代表的是说身体还有一些余毒啊。现在出去外面的话会祸害社会啊。那我还是躲起来好了。原本是想说周一的时候就 OK 了，但是我想今天是周五，我可能是礼拜天的时候呢，我再测一次。吃完了，核酸也测完了啊，这是第2次做核酸的这个核酸试剂盒。第2次还是阳性啊，都过了这么多天了。原本是想说，就是要是阴的话呢，明天我就可以去外面做核酸了，后天我就可以昭告天下了。但没想到就是现实的话嘛，身体还是不行的，现在还是得在跟病毒做对抗的一个状态。那今天这条视频好就简单的跟大家分享到这边吧。今天是确诊的第6天啊，发病以来的第8天，我又测了一次核酸，还是阳性的，非常无语。那我目前的症状的话，其实已经好的差不多了哦。再来就是剩下这个鼻子跟喉咙咳嗽，眼窝子也不酸了啊，腰也不酸了，就是整体人的精神状态已经慢慢恢复正常了。我看很多人网上分享的时候都是后半段就已经转阴了哦，但是我还是阳的啊，不知道为什么啊。我就持续的去记录吧。那今天这期视频就简单的跟大家分享到这边。喜欢好 A 的小伙伴，你可以帮好 A 点个赞。你如果还想看到好 A 持续的更新的话呢，你可以关注我。祝大家平安顺心，祝大家好好吃饭。我是好 A，感谢你的收看，期待你的留言，明天见，拜拜。